大家好，台北股市今天呢、继续的往上攻啊，但是啊盘中一度啊往下杀，对不对啊？那我要跟大家报告的是啊，现在就还是大多头的市场，尤其今天台积电呢、各位看一下啊，台积电对不对？今天是上涨的啊，那大家看到收盘收在800，对不对？台积电这么强，你要指数弱也不容易嘛，所以很多人在这边放空台指期啊，被嘎死了啊。反正你就每天喜欢赌博嘛，等你把钱赌光输光的时候，你就以为你怎么样？为国争光。抱歉，1、2、3、4、5、6年够瞪啊，但是你是找不到工作的。我平常说，输了钱然后再去找工作，那时候骗你们的、其实年纪大了找不到工作的。啊，老船长，你骗我们啊，骗你刚好而已啊，你不骗你是谁啊？猪脑袋嘛，对不对啊？好，那么今天节目一开始啊，我要把之前我在节目上有的时候讲太快，没有讲得很清楚的，我要郑重的说一次哈。这一家公司叫裕隆，这一家公司叫鸿海，他们合开了一家叫做鸿华先进，知道我的意思吗？那裕隆跟鸿海他们在开这个鸿华先进的时候，他们就是为了要来做这个电动车，大家都知道嘛。然后成立了一个平台啊，你有意愿的人都可以来这个平台，大家来怎么样互相切磋。那人家吃饱了闲着跑去平台干嘛？当然都是想要拿到订单嘛。因为一台电动车，对不对？从设计到制作到做好，这有多少的电子零件啊？那当然这些厂商他们就会进来这个平台嘛。那这是一个非常聪明的做法，可以大幅的怎么样降低成本，那间接的有比价竞争的效果。好啦，果不其然呐，造出了怎么样啊？我们看到的时候 ，N7 也好 ，N5 也罢啊，电动车、休旅车或者是这个轿车，都做得真的非常好。那我有去车展间看过，并且同时拍了 TikTok 啊，大家到 TikTok 上面输入老船长就会看到这支影片。那我在里面有跟大家讲3大理由啊，裕隆汽车你买进有机会赚1倍啊。当然那个时间点大家要注意啊，你不要等到已经涨到1倍了，然后你来看我的 TikTok， 神经病啊！这叫什么？这叫我的侧标写的，看清楚了啊！对，两岸猿声啼不住啊，轻舟已过。等一下，老船长，我们都有读过书哦。你不要骗我们哦！轻舟已过万重山，你怎么写猪头山？没有错嘛我写的一点都没有错这一句诗句啊，本来是形容就是说啊，一个人他这个对一些古时候的诗人嘛，他们做的这个舟啊，然后这样子在河里面这样游，然后你就看到这个山有没有啊，一幕一幕的过去，大概形容怎么样时光的一个流逝啊。那我来写这个猪头山是什么意思？就是告诉你啊，这个猪脑袋有没有在那边混，时光的流逝啊，好的行情就从他的眼中怎么样，眼睁睁的让他怎么样跑掉了，就是这个意思啊！所以大家跟我念一次，对，两岸猿声啼不住，轻舟已过猪头山，把我的话记住，当有一天裕隆真的涨1倍的时候，你就会回想到很多啊。老船长4月23号创立什么啊？他的 LINE， 对不对？导播没办法照吗？可以了好。那其实我早在非常10几年前就有 LINE人数爆多，后来我把它取消掉，是因为那个时候发现各个投顾的老师全部都弄LINE，然后里面骗得一塌糊涂，我就觉得说
也没有那个价值，哦，我就把它取消掉。那为什么到4月23号我重新加赖？那是因为啊，我发现啊，有很多的非会员的朋友，他们呢去参加了很多老师的赖，然后里面呢，我常讲就百货公司嘛，什么都有，股票几十档啊，没有任何意义啊。然后只要里面有一档涨的，他就发现当天他的老师就拿里面的这个赖出来说：“你看我的赖股票大涨，它意义在哪里？我不知道了。”但是人好骗就是这样子。好，讲到这好骗，我要跟大家报告一件真实的事情。那个脸书有没有？我们每天在滑脸书啊，上面常常会有出现很多分析师啊，连那个星宇航空的老板啊，张国伟吧，他也是分析师哦。啊，在招收会员说报你什么牌很准哦，真的有一堆猪脑袋会相信的。结果星宇航空就出来澄清说没有这回事，那是诈骗。那你们以为骗不到吗？我告诉你，我的朋友，我的好朋友，真实的事情，他呢就是没事呢在那边滑脸书，然后看到有一个分析师啊叫李曙芳，我也认识啊。好，那当然我先讲李曙芳并没有诈骗，是这个诈骗集团利用李曙芳。啊，因为他很有名气嘛，对不对？然后说怎么有名牌怎么样？就我这个朋友大概是想钱想疯了，他就真的点进去，然后开始里面就有人什么加赖跟他联络哦，他的400万现金就被骗光了，然后他去报警，结果警察跟着他要去抓那个车手，看到车手，警察居然不抓，警察说要拿钱才怎么样才要抓，后来那个车手发现了跑掉了。真是莫名其妙到了极点，所以台湾的诈骗猖狂到这种地步哦，这个警察要负很大的责任啊。到底是要不要抓啊？当然警察会说啊，我抓了以后又把它放掉啦，对不对？法官又轻判啦，这也是啊，环环相扣了。所以我讲的是真实的事情哦。那 Facebook 有没有责任？我没有责任啊。你成立这个平台上面随便滑，全部都是诈骗集团，还有什么交友的都是。就 Facebook 他都不管，为什么？人家后面老板是美国啊，你敢得罪吗 ？YouTube 也都，我跟你讲都一样啦。你们每天滑，对不对？包括抖音里面也是一大堆诈骗的啊，到处都是啊，猖狂的不得了。我觉得台湾的政府啊，实在是这一方面做得非常糟糕了。我的朋友被骗400万了，各位观众想到就很火大。对不对？早知道我就骗没有了啊！早知道他来参加我的会员就好了，对不对？好，那么回到我一开始讲的，为什么我要讲这些？很简单，就是说你们看老船长的节目就跟别的老师不一样。那像今天涨停板是什么股票？你的老师一定在讲，对不对？对，老船长啊，为什么每一次今天涨停什么股票，我的老师都有，他都涨，他都会讲，因为他把会员分成，比如说5到10组。每一组买3到5只，所以他可以表演的就是几十只的股票。好，我讲话我负法律责任。台湾大部分的投顾老师都是用这一招，好，这样他可以大量的叫股票。然后你参加他的会员哦，你注意听好，你注意听哦，你参加他会员，我老师只有叫3到5只啊，没有像老船长讲的几十只啊。他们用这种方法来怎么样？来逃避老船长的监督啦。这样各位懂意思吧？那你是他的会员，你当初到投顾参加会员的时候，不是写契约吗？我跟你保证，契约书上面绝对不会写说你参加的会员，老师会把它分成5到10组。他们一定骗你说没有啊，就是老师不会这样子啊，就是一组会员啊。所以你去把合约书拿出来看，他们就是诈欺啊。你听得懂吗？你可以告他的。我跟你讲，这一告台湾的投顾老师啊，如果真的要查的话，诈欺7年有期徒刑，一堆老师要坐牢了。啊，我只是今天很生气，是因为我最近听到我朋友被骗400万在 Facebook。我今天特别讲，你们参加的投顾老师绝大多数听得懂哦？什么叫绝大多数啊？他都是在合约书上没有写说他会把会员分非常多组。那事实上他们在操作的时候就是用这一招。啊，因为以前被我破解嘛，所以你老师叫几十档股票，他们就把它分成10组，每一组只叫3档，所以你参加会员你感觉不出来，我老师只有叫3档啊，可是节目上表演的我常常都没有啊，打电话到投顾公司抗议，你完蛋，再扒一层皮啊，你再交8万，我帮你换另外一组，就是这样骗，那你就是这个，看清楚啊，猪脑袋啊，你们放心啊，我收会员我不做这种肮脏龌龊下流的事情啊，
啊，如果我有，我下19层地狱不得好死，请观世音菩萨作证，我的会员就一组，没有分组的，这样各位懂意思吧？好，那今天是5月7号、5月8号、9号、10号，啊，很快哈，3天后啊，5月10号要公布4月份的营收，就5月10号之前，你要公布上个月4月份的营收。这样大家这个基本常识要有，不知道的把你写在墙壁上面。好，那有一些股票呢，它的4月营收应该是很烂，它可能会拖到10号收了盘之后它才公布。那有些公司它比较有自信啊，不错的，它就先公布。所以呢，你就等着啊，还有3天。好，那老船长，你为什么要在这个时候讲呢？就是你们要小心啊。那个交不出营收的公司哦，它每一次营收一公布就会大跌一段，好，然后到时候再慢慢炒作，再每天在画梦啊怎样？各位了解意思吧？所以说你们要跑快一点。那相对那个营收公布出来，如果会是漂亮的，你现在要赶快进行这个卡位的动作，大家懂不懂意思？好，比如说了，啊，我们知道这个裕隆啊，它的股本是107亿，这不是小股票，对不对？好。你看它今天跌到这边跌到2%多的时候，大家都觉得哦，老船长一定是胡说八道哦，说裕隆的第一季啊，到时候结算出来 EPS 会不错。当然第一季营收大家都看到了啊，我说4月份的营收啊，应该也会下降。好，大家不相信，在这边拼命的杀股票，对不对？我盘中我就在看，我看你会往哪里跌，果不其然呢，被人家收走了。这个注意啊，它是107亿的股票啊，成交量都有上万张的，不是100张、200张的。导播回来了，对，奇怪，今天导播也怪怪的哈。我们先休息一下，不要走开，马上回来。股海茫茫，茫茫股海，您需要一位顶尖领航者，股海老船长。我们拥有阵容最强的 IR 团队，提供您上市上柜第一手讯息。我们拥有日夜盘最先进王冠 AI 智慧系统，方向清楚，掌握致富关键。固德投顾老船长是您股海中的一盏明灯。固德投顾咨询电话：0800-555-808，0800-555-808。您的理财专家固德投顾，我们拥有一流证券期货分析师阵容，多空双向操作，为您累积财富。金融市场诡谲多变，您需要更全瞻、更专业的团队，带领您避开风险，再创财富巅峰。固德投顾洽询电话：0800-555-808，0800-555-808。想了解最新台股走势，股市名师现阶段手中的标股，您想知道的一切都在股动乾坤。好，换句话说，春江水暖鸭先知啊，你们懂这句话的意思吗？你不知道吗？哈，那你也可以说成春江水暖猪不知啊。哎，今天已经是7号了，对不对？筹码被人家接走了，都不知道。啊，我相信有人应该有闻到一些什么风声嘛，对不对？好，我们现在就细部的进来看，哦，你要注意看哦，这个是裕隆汽车1到3月的营收，哦，1到3月的营收只有比去年第4季怎么样来的少，要比前面都好嘛，对不对？这都6字头嘛，好，那现在有个重点啊。在去年第4季的时候，裕隆汽车发生一件什么事啊？这个全市场只有我这一位分析师有在注意啊。他去年第4季的盈利率啊，只有6.72%，
跟这边10出头啊，有非常大的距离。你不要小看了，这个差1%就差很多盈余率的话，你到时候是要你的收入要来乘以这个来计算 EPS 的。那个差1%就差多少啊？因为他们的营收大概都200亿以上了，对，1%就是怎么样，2亿耶，是不是？好，那盈利率往下掉，对，是不正常的，因为这边的盈利率都是维持在多少10以上嘛。好，所以呢，我们要期待啊，裕隆哦，它在今年的第一季1、2、3月，它的盈利率啊，注意要回复到10%以上，10几%，好，希望有所突破。那这样子计算出来，第一季的 EPS， 我说过，如果落在 1.8 到 2.1 的话，那最好是落在2啦，那是最漂亮，因为它去年有没有 4.63 啊？是因为第4季盈利率往下暴衰嘛，对不对？但是你看它第4季的营收却冲上来，有没有发现？我盈利率往下掉很多，但是我去年第4季的营收是往上冲的，所以我去年还是每一季都可以平均赚到1块多，全部加起来是4块多。好，那我们希望裕隆1到3月，今年1到3月，它的营收比这边怎么样要好一些嘛，对不对？我们也希望它的盈利率拉上来，这样它第一季就有机会落在怎么样？老船长跟你们报告的 1.8 到 2.1 之间呐。那如果不小心是2的话，哇，这一下子代志大条了，股价就喷了。为什么？你公司一季赚2块钱，对不对？一年有4季啊，你是有机会赚8块，这不是开玩笑。因为大家都知道，它3月份电动车卖了400多台，就是制造好卖出去，对不对？4月份呢卖了1055台，同一时间特斯拉卖了11台。换句话说，4月份是裕隆的怎么样？电动车销售是全国之冠，而且碾压特斯拉。1055对上11耶，各位观众，特斯拉完蛋了。为什么？因为我有去展间看过他们的车子，特斯拉绝对不是对手啊！从价格一差就差了几十万，内装那个特斯拉根本没有办法跟裕隆的新车做比较。那有人说啊，你的品质很烂啊！你看那华为汽车在中国大陆一撞，安全气囊全部都没有爆开，那个叫华为汽车。华为是做什么的？它是做手机的。他跑来做电动车，当然需要很长的时间呐。为什么？因为他没有一家叫做鸿华先进的公司啊。我再讲一次，鸿华先进是鸿海跟裕隆合创的公司，对不对？然后由鸿华先进来设计整个车子。那这个车子跟以前的车子不一样，以前车子是用烧引擎的，所以你再厉害你也做不出汽车来嘛。我讲的是我们台湾嘛，没有错吧？我们那个引擎就不会做啊。但是现在全部都是电子的零件，包括电池都一样，这些东西我们全部都会做。而且大家都知道，台湾的电子代工是世界第1名啊，你听得懂吗？我们在当地拿材料也好，整合也罢，一定是怎么样，要比对岸要厉害很多嘛。虽然他们有一个比亚迪，对不对？但是也是搞了多少年，现在在中国大陆把特斯拉也给打挂了。好，那台湾也是一样，台湾有鸿华先进，后面有个富爸爸叫鸿海。你看鸿海现在的股价为什么飙成这样子？各位，鸿海要吃什么你知道吗？鸿海他要吃全世界的电动车的大饼啊！你搞不清楚啊？你以为他每天只是帮苹果代工啊？那手机全世界很多啊，汽车全世界不多吗？你当作刘扬伟董事长睡着了是不是？他们当然知道啊，而且他们知道机会真的来了，因为以前造车要引擎，鸿海也不会做啊，对不对？现在不需要，现在叫做马达跟电池啊，这些都是怎么样？电子业的天下，大家都知道，鸿海帝国上中下游整合，全台湾第1名嘛。那鸿海来做，对不对？所以成立了鸿华先进，但是必须你还是要有造车的基础嘛，对不对？那裕隆大家说不好，裕隆是不会造引擎呐。对不对？大家对台湾也是要有信心，对不对？以前 Made in Taiwan 是笑话，现在呢，大家跪在那边拜啊，台积电给我订单呐，是吧？对不对？我订单给你，你帮我做，是不是这样子？时代不一样了，所以鸿海
它可以借着它旗下的这个鸿华先进，未来在全世界啊帮很多车厂啊来设计、来制造。那不好意思，这家公司裕隆占49%，鸿海占51%。如果鸿华先进它现在营收从6亿多，现在喷到12亿多嘛，对不对？但是公司还是亏损嘛，很快我认为会赚钱，而且会赚非常多的钱。那裕隆也会占多少？49%。所以你们现在认为鸿海的股价到不了200，我告诉你，它200为什么未来一定突破？为什么？它有汽车这一块超级无敌的大饼，而且在台湾做好的车子 N5、N7也罢，如果可以推向国际的话，那个后面的订单呢，我跟你讲排满满啊。所以说，那当然鸿华先进如果赚翻的话，那裕隆汽车要不要赚翻？鸿海要不要赚翻？一个占51%，一个占49%，当然都要嘛。好，我们现在很快讲裕隆汽车4月份的营收，我们再回到裕隆汽车。好，你注意看哦，裕隆汽车4月份的营收是不是还没有出来？我刚刚是不是讲到它4月份要卖多少？哎，对，已经卖了1055辆的电动车，那这一部分对于营收的贡献大概是10几亿，对不对？好，再加上它原来的，好，如果它4月份的营收表现非常亮丽的话，而且后面的订单是接不完呐。我光讲中华电信有6000台的车子，你看中华电信工程车每天乱跑来跑去嘛。有6000台，6000台下给谁？下给谁无所谓，你下给台湾会造电动车的，全部都裕隆企业。各位懂意思吧？后面的订单只担心会做不完，做不就是排太满，不会担心没有订单。那这样子裕隆一整年的 EPS 就刚好我一开始跟大家讲的，所以它第一季的 EPS 出来很重要。如果后面它都是倒吃甘蔗，今年的后面下半年都倒吃甘蔗，那你第一季的 EPS 冲出来的话，后面还有问题吗？那你的股价现在是不是超级严重的怎么样低估啊？所以你现在看它是多少？70出头啊！不要哪一天真的翻倍的时候，那就叫做两岸猿声啼不住，轻舟已过猪头山呐、啊。你再来后悔，哎呀，有没有下一档？我昨天花了很多时间跟大家讲。电动车是一个革命性的产品，跟燃油车做比较，而台湾从来不会做汽车的引擎，这一点是我们的汽车工业永远没有办法抬头。但是啊，老天爷给了我们一个天大的机会，一台车子不需要引擎了，只要电子零件跟电池，那这一部分就是我们台湾之光啊，我们的专长。所以我相信，未来裕隆造的车子一定可以外销海外。那个市场就有够大，难怪裕隆听说在3亿那边在找地啊，要怎么样？要扩厂啊！所以你们不要小看裕隆这一档股票，这样大家懂我的意思吗？还有人今天把它杀在阿呆股，真的很可笑。好，那最后我再讲啊，你不是我的会员，我相信啊，你应该赚不到未来真的涨1倍，你绝对赚不到。现在来看就知道嘛，60几块的时候我公开来，你就怎么样？你根本就没有买嘛，到现在也70几了，对不对？好，到80几，我相信你也是不会买。好，母亲节快要到了，用这个感恩的回馈专案来成为老船长的会员。第一个，价格最便宜；第二个，好，我刚刚分析了这么多，虽然你知道，你也认为它有可能会翻倍，但是你绝对赚不到。像今天这个一洗盘，各位看留下长长的下影线啊，这个留下长长的下影线，对不对？多少的韭菜散户猪脑袋全部洗下车，我一早就告诉我的会员朋友安啦，今天只是洗盘而已。果不其然，那么明天会不会喷出去，就看是不是有很多的人知道一些事情。毕竟5月10号快要到了有些话老船长不方便讲，你也可以来参加我的 LINE。好，各位。来参加我的 LINE 那么 LINE 里面短线的股票我们都获利出清了，很多人还掉在那边，因为他不是会员。希望 LINE 里面的准会员都变成老船长的会员，利用这一次的专案，跟老船长一起来赚裕隆翻倍的机会。不相信吗？记得可能就是轻舟已过猪头山哦。你准备好了吗？5母亲节的专案，保证全国最低价，现在开始拨打。
本投顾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